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道题 x 三次方加 3xy 加 y 的三次方减1进行因式分解。在这里有熟悉的 x 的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，那 x 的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它有两种形式。第一种是将它进行因式分解，也就是 x 加 y 乘 x 平方减 xy 加 y 的平方。还有一种形式就是 x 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，它等于 x 加 y 的三次方减去3倍的 xy 乘 x 加 y。实际上这两种形式可以互换转导。那这一道题我们发现用这种形式的它是比较适合的，那它就等于 x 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加上 3xy 减1。那这个时候把 x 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这一种形式代入，也就是 x 加 y 的三次方减去3倍的 xy 乘 x 加 y 加上 3xy 减1。那我们看这个时候这二者它是有相同的因式的，也就是 x 乘 y。那我们把它放在一起，那 x 加 y 的三次方减1加上3倍的 xy 乘1减去 x 加 y 的。那这个时候看 x 加 y 的三次方减1，它就可以分解成这个1可以看成1的三次方，那它就可以写成 x 加 y 减1乘 x 加 y 的平方加上 x 加 y 加上1的平方，也就是1加上3倍的 xy 乘1减 x 加 y。 那这里是 x 加 y 减1，这里是1减 x加 y 的和，那它也就可以提出 x 加 y 减1乘上 x 加 y 的平方，也就是 x 平方加上 2xy 加上 y 的平方加上 x 加 y 加1减去2倍的 xy。 那再一次的化简一下，它就等于x 加 y 减1乘上 x 平方加上 y 的平方减去 xy 加上 x 加 y 加1